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 Om Science 的数学生活。今天我们是处在苏邦加耶，就是在这个雪兰莪州的一个巴达林县的一个城市。这里呢是基于一个住宅区、商业区，还有一些医疗体系，比如说医院呐、学院呐、都集中在此。我们现在这里是处于 Section 14 实施区，就在这里前方呢，就有着一个 Banana Leaf， 就是一个香蕉叶的一个印度的一个素食餐厅。单单在苏邦加耶这里呢，附近呢就有非常多的那些购物中心，比如说 Empire 苏邦，还有苏邦 Parade， 还有那个苏邦的第一购物广场，还有一个 Summit USJ， 还有一个开没多久的叫 Courtyard， 那个是在 Section 15了。苏邦这里呢还有蛮多的一些酒店，比如说Empire Hotel、 Holiday Villa Resort 啊、 Summit Hotel、 ECT Hotel， 还有那个 Grand Dorset Hotel 都在这里附近。所以一般来说呢，苏邦加耶呢这里呢都围绕着很多出名的一些美食，而且在这个近十年之内呢，就随着当地的人口的增加及商业环境的一个发展，相对的呢，这里呢交通的规划跟设施呢同时也跟着一个并进与更新，所以导致苏邦加耶呢是巴生谷交通建设呢最为完善的城市之一，拥有非常发达的一个年外的一个路网。所以这里的那个主要的道路有包括我们熟悉的 Federal Highway、 Kasas Highway， 还有呢 NKVE、 还有那个新班底大道 MPE、 Elite 大道和那个白浦大道 LDP 等。这是我们要来的叫做 Bindu Restaurant， 它就在第十四区 Section 14。就让我们来试试看这里的 banana leaf rice， 我们也叫做印度香蕉叶饭。这种呢是一种多彩、很多颜色跟很多口味的一个饮食文化。就让我们来品尝一下这个独特的一个美味。这里有说，如果四个人以上可以打电话给他们预定位置。好了，进去看一看。哇，好热闹的一个餐厅。有着一些印度风的一个格调的一个餐厅，然后这边呢就是他们这里的一个等待区，所以可以想象一下平时有应该是蛮多人的。我们来到这里呢已经是下午大概是1:45了。这一区有些小吃的一个地方，香蕉叶饭呢可以算是一种很道地跟传统的一个马来西亚的一个餐点，而且也流传了好几代。主要呢是把食物呢放在香蕉叶上，然后来享用的。起源于南印度，但是是由那个南印度的渔民带来的。所以随着那个时间的推移呢，这个菜呢开始融入了很多马来西亚的一些食材跟香料。餐牌上呢可以看到它有 clay pot biryani， 就是比较新的一个 menu， 还有一些 hot drinks 跟饮料等。他们的 banana leaf rice 里面呢有这三个 veggie， papadum mango pickles rhizome sweet podi moru malaga， 还有它一些side dish。 所以这个是它独特之处，在一个大香蕉叶上提供了一些食材，然后就一道一道的菜肴呢慢慢的放在这个 banana leaf 上面，在食材的颜色上都已经是很大的那种冲击感，然后呢再由那个服务员呢再慢慢的再奉上了三道那一个就是在他的食材里面的选项里面的那一个 three veggie， 主食呢就是米饭。 Actually this is what Oh, this is sweet. This is? This is chutney. It's chutney. This is? Pickle. Okay. Yeah, pickle. Now this is pickle veggie. I like no mango pickles. This
lemon pickle. Oh, this is a mango pickle, yeah, yeah, lemon pickle, lemon pickle. All right. This one veggie tikka. Okay. Okay. Now three this veggie. One coming dal powder. This one rasam, chili, papadam. 还需要再等一下哦，等着它的那个白饭上，淋上的那个 curry。啊，这是dal豆类的一个 curry。第二种就是蔬菜 curry， 再加上这个带有番茄的一个 curry， 哇，还有第四种 curry 也撒上了那个饭上面。难能可贵的是呢，他们这里是无葱蒜的哦。少不了的是他们的这个香脆印度饼。不同的 curry 它口味其实是都不一样，都有着它自己的独特的那个风味。这一口呢，辛辣中呢带一点点的少许的酸味，有点辣度，而且呢 curry 味呢很浓郁。这个呢有个很 creamy 的一个感觉，然后还有一些很多的 herbs 在里面，有着清香跟薄荷的味道。这个他刚才说的是 sweet， 就蛮甜的那一种。然后其中一个蔬菜就是炸苦瓜，表面上的那个面糊呢是关键，脆而不苦。这个呢就有大量的那种豆类，比如说马豆在里面，满口的豆香。这是印度式的那个红圆菜，甜甜的带些微辣。这个就是 lemon pickles，腌制的一颗柠檬，然后再试试印度的那个汤，叫做 rasam。辛辣，还有很多的那种香料。这个就是特地而点的他们的自制的 yogurt。整个 yogurt 的质感都跟我们在市场上卖的那一个有点不一样。浓稠中又比较有点酸涩的那种感觉。 Banana leaf 的那个餐里的礼规呢，餐后必须把那个香蕉叶折叠以感谢主人。这个是它的 carrot 蛋糕，做的是蛮精致的，口感呢就松软松软的那一种，好像有点入口可以即化的那一种感觉的一个 carrot 蛋糕，有这一个手镯的一个温度。这是印度的一个传统的 masala tea， 加上了不同的 herbs 在里面。印度式的橘子水，是加上了那个薄荷叶的味道，会让我们满口留香的一个饮料。After lunch, right? It's at night. This is the night. Oh, so you have all the dishes, right?晚餐蛮丰富的，有云吞汤、水饺汤、冬阴汤、妈妈米果哩、炒果条、云吞面。惊讶的是，还有我们华人式的福建面、功夫茶、铁板意面都有。少不了的是那些冷麦、鸡饭、叉烧饭，还有他们的 biryani 饭，还有不同的佳肴哦，比如说 sweet sour fish。Butter chicken， 哇，还有巴布爹都有哎，肉骨茶，所以他们选项很多。还有这里是 chili chicken、lemon chicken、柠檬鸡都有，还有一些炒饭类的选项。再下去还有不同的炒饭，炒饭还蛮多的。这些就是一些菜了，比如说那个康宫巴拉餐啊，芥蓝维居啊。羊角豆，后面还有一些冰卡，还有西腹豆腐，还有不同的咖喱，还有一些供两人份的、四人份的一些、八人份的一些菜肴，也少不了他们的那个 dosa、chapati、puri、roti canai、utapa。我都还有嘞，所以看起来这样的一个选项啊，真的是要找一天晚上来试试看吃了。这边就是他们的一些饮料，
这边就是他们的一个热饮，年饮料的选项也是蛮多的，也包括一些冷饮在这里。香蕉叶饭呢是一个南印度的一个传统美食，通常都是以那个香蕉叶充当一次性的那个盘子，主要是早时候呢香蕉树在马来西亚呢是处于那个很多地方的一个种植比较容易取材的一个叶子，慢慢的就形成了一个独特的一个文化。而且呢 banana leaf 呢通常是用手抓饭来吃的，当然处于一个多元种族的一个国家呢，他们呢有时呢我们还可以选择用刀叉来吃这个香蕉叶饭。如同香蕉叶的口味，人生本来就是丰富多彩的，所以就在此谢谢大家，感恩大家跟祝福大家。